慧萍你会唱吗？这样，哦，他知道我是一个很烂的喉咙，我的声音很不好听啊。然后呢，我就跟师傅说，师傅，我出家之后就不会唱歌了，只会唱炉香赞。然后大师说还是可以唱，没办法，我就开始唱。哦，边推师傅的轮椅，边紧张，边唱歌，边喘，越唱越紧张，越唱越紧张。唱完之后，自己觉得很糟糕，赶快跟师傅说啊，师傅，我唱的不好了，我唱的不好了，这样子。然后大师怎么说嘛？大师停一停跟我说，慧萍，你不是唱的不好，是如果有人专门教你，你就可以唱得更好。同样一句话可以说的这么棒，为什么不说呢？